今天美国网络电视非常荣幸的在纽约专访大震旦画廊的总经理兰哲先生。兰先生你好。兰总你好。非常感谢你接受美国网络电视的特约专访。我们算是同行啊，就是都是在从事这个艺术品啊这样的一个啊收藏这样的产业啊。那个首先呢，就是我想感觉到这个在美国呢，这个华人现在是各个行业发展都很好，而且呢这个但是从事画廊这个行业还是很少的，而且我们感觉到这个艺术品这一块华人介入的还是很少。您作为一个北大的高材生，是为什么想到来做这个大震旦画廊这样一个新的也是很热门的一个行业？我们大家都知道了，就是那么最近十几年来我们这个中国的艺术品呢市场是在蓬勃的发展。对，那么在北美特别在中国大陆都有很多的这个艺术品的收藏家。那么但是呢，就是在北美这一块的话虽然也有很多藏家也有很多的拍卖公司，也有很多的画廊就但是有存在一些问题，那就是鱼龙混杂那么广大的藏友的话，有些藏友的话他们在艺术品收藏鉴赏方面经验不够，因此很容易就是走眼，然后花了大价钱买到许多赝品，然后这方面的教训是很深刻的，就是很惨痛的。那么我们这个画廊的话，就是希望能够为北美特别是纽约地区的藏家提供这个艺术品的鉴赏方面的服务，同时也能够通过这个平台认识广大的藏友。对，刚才您提到这个这是一个非常普遍的现象，就是说而且中国大陆这个出现收藏热以后呢，也波及到北美这边，有非常多的华人现在也是在从事这个行业，甚至把家里头很多收藏都拿出来这个找这个拍卖公司拍卖呀，找一些行家鉴定。那您这个大震旦画廊因为也因人而生，这样的话就是这种目前在这种热的情况下出现了很多的问题，就是说这个就像您说的鱼龙混杂，有很多大量的赝品出现在市场上，所以呢这给很多这个华人呢有些华人因为缺少一定的鉴赏力，所以他花了很多钱买回来都是赝品。那这样您这个画廊呢就是成立的目的就是说可以说以你们的专业非常专业，就是为这个华人提供这方面的一个服务，是吧？但是我知道这个现在就是说好的东西在美国这一块现在也越来越稀少，包括美国厂家还有华人厂家，那你们是怎么去发掘这些厂家的这些产品，就是你是怎么有什么渠道就是说表示去做这个那么由于这个中国近年来这个艺术品市场的蓬勃发展，艺术品的相关的价格呢就是不断的高涨。对，因此出现一种的现象，那就是在海外的中国文物呢大量的回流到中国，然后许多的藏家的话拍到好东西或者买到好东西之后呢就藏起来就不大愿意出手，所以就造成了市场上这个真品精品特别稀缺的这种状况。那这种情况又进一步推升这个艺术品价格的这个上涨。那么我的建议的话是这样的，我的建议是我们北美的藏家的话可以就是拓宽这个收藏的渠道，拓宽这个收藏的门路，不要仅仅的局限于这个市场上追捧那些热点人物。对，比如说这个什么像张大千、齐白石这种名家的书画，对，这个是热点领域。还有一些什么这个明清的这个清三代的官窑瓷器，这些都是热点领域。那这些领域方面的精品赠品已经非常少，而且门槛很高，对，门槛很难进入这些。没错，没错。对，我觉得这种倡议是非常好的，因为但是这里面可能还涉及到一个很多大部分厂家他以一种投机心理也好，他希望就是在能获得高额的这种利润和回报。比方说我们大家都知道，就像您刚才说的张大千、齐白石那都是天价，动辄几百万上千万这种的就说甚至几千万，但是这种精品现在市场上是非常非常少的，而且据我所知呢有些呢一些厂家呢也不愿意拿出来，是这样的所以呢就是说您这个建议非常好，就不要盯着这种大的名家，而应该
像一些像明清呐、一些小名家什么，他们其实在也是非常好的，这个有很好的薪资潜力。在这方面，你可不可以举一些例子？比方说你们现在包括你最近呢，就是说是收到了一些非常好的这个像明清的一些书画作品呢、你是怎么样的，就是说开始把这个您的客户啊往这方面引导的，对吗？那么我们知道啊，这个艺术品的收藏的话啊，它我们要注重两个方面，一个方面是这个经济价值，另一个方面是艺术价值。从经济价值上来说，我们这个藏家去购买收藏品的时候，他要注重一点，就是有没有升值的潜力。如果说他这个现在已经是天价了，那么未来升值的空间就已经很小了，那么这个时候再去投资到这种产品上面，这种天价产品上面是不明智。从经济的角度，从这个投资的角度来讲，这是不明智。那么我们是建议这个广大的藏友把投资的方向、收藏的方向调整到这个目前还没有被热炒的，但是有升值潜力甚至空间的这个产品里面。那么现在在中国这个书画古董市场上有这么几块还没有被热炒的领域，那么其中最重要的一块就是明清跟民国时期的中小名家的书画。这个目前还没有热情，对，还没有被热炒。那么明清跟民国中小名家的书画，这些名家他们功底是很扎实，对对对，画风是很好的啊，那么艺术水平也是很高的。那么在这个时候，他们经济的价值升值空间还是很大的，因此这个时候投资在这个领域，我觉得是有保证。就是那像这一类作品在白美这一块，你觉得有一定的，就是说是有一会有一定的产量吗？或者说能够，还是说，就是说在这里的华人手中，就是这些东西它会有，包括从台湾带过来的、东南亚那些、香港带过来的，应该还是有一些。我个人认为还是有的啊，因为特别是我们是北美这边的话啊，这个近百年来我们中国大陆啊不少的这个艺术品不断的外流，那么沉淀在这个北美地区。我想虽然这过去十年出现了这个文物回流的现象，但我认为在北美大陆这一块呢啊，特别明清跟民国中小名家书画的产量还是比较大的。看您身后的这一张，我觉得就是很非常一张精品，而且从整个的这个这种工笔的这种水平是非常高的，而且就是你可不可以介绍一下这个像这样的作品你是怎么到你的手上来，怎么发掘到？那么这样的话，因为我们呢是也经常这个参加各种的拍卖会，小型的拍卖会，对，小型拍卖会，也认识一些北美的那种藏友。那么如果我们见到这个合适的这个精品的话，我们也会收购啊，这也是我们本画廊的，我们这画廊的一个义务的范围。我们就是遇到精品、真品，价格合适的，我们会收购。那么这张画就是民国时期爱新觉罗·桓氏一个著名的画家溥义斋的作品，在工笔这花鸟画。那么这个，那么爱新觉罗·桓氏是这个在清朝到民国时期。他们出现了很多著名的艺术家，特别是书画家。那么他们在皇室，他们的汉学功底、书画的艺术造诣都是非常高的。那从这张画来看，他这个构图，也是很别致。那或者竖这个它成一个 S 型的构图。对。那么是侧重在左边。那么看这个树枝，这个都浸到水里面去，然后再包上来。那这鸟，这下面的鸟跟上面的鸟是互相呼应啊，是栩栩如生啊。那么这个陆皇溥仪在写这几个字，它是典型的清朝皇室所继承的那种董其昌跟赵孟頫的书画的风格啊。那么这两张印是刻得很好的，打的印是非常好，非常精致的。那么整幅画啊，书法、绘画、印章，还有这个纸张老旧程度，这各个方面来看，这都是一件珍品无疑。对对对，这一张的确是精品，而且它这个笔触啊都是画得非常的这个
非常细而且非常雅致的这样作品呢，的确是我觉得这个定位是非常好的啊，就是说你可不可以介绍一下另外一张作品我们看一下，就是说你怎么样的，就是说比方说就是借刚才这个话题啊，这个是主要是花鸟啊，那人物方面的啊，就像你先画，这是哪一位画家的作品呢？这一张？我们这里还有一张，就是清代著名的女画家林晓霞的作品。女画家啊，林晓霞，对对对对，哇，这是一个这个这画的非常好，这个人物。那么这幅画。是清朝著名的女画家银泉银晓霞的作品。银晓霞是江苏常熟人，那么她很擅长于画着人物画，她继承了清代著名这个人物画家魏丹绪的绘画风格。从这张画上来看，她画的主题人物是林黛玉，这是黛玉葬花图。这个是题材也非常好啊，对，这个是黛玉葬花用的这个锦囊，这是他的花橱啊，这是黛玉葬花图。那么他的画风是非常的细腻，线条流畅。这个画的主题人物林黛玉坐在这边，他那种面部那种表情，那种哀婉惆怅的表情是跃然纸上，非常生动，这非常的生动。而且整个的这个还有这个仓库里的这位这位这出销的这个侍女，对，丫鬟，对，完了包括这个树啊，整个非常非常都是非常生动啊，就可以看得出来，这也是一张很好的一个精品。对，这也是一张这个明清时期的中小名头画家画的这种精品的人物画。对，这也是我们本画廊。这张画是怎么征集到的？这也是我们这个。也是在小型拍卖会上吗？不是，在我们从藏友手中的。藏家手上的。好的。所以呢，就是刚才蓝总呢，就是提的这个，他这个建议啊，或者他这个想法，包括他大圣诞画廊的他这个举行的方向，我觉得可以给我们很多的厂家一个启示，就是说你不要老盯着，就是好像要就是这个大名家的作品，张大千、齐白石啊，这个黄宾虹啊这些人啊，就是说你不要老盯着他们，就是以为就是这样，就是一直抱着一种赚大钱的心理。其实你仔细想一想，你手头可能还有一些非常好的一些你自己平时忽视的。忽略了一些藏家的作品，包括一些这个明清的小名家的作品，也许你以为这个作品可能是不会值什么钱的，这个名家名气不大，错了，这个作品现在其实升值潜力是非常大的。那大侦探画廊就是可以讲是走了这条冷门的路线，我觉得这一点呢是非常好。那像蓝总，我想问一下，像在北美这一块，其实中国大陆各大拍卖行家的保利啊、胖瓷啊，都来过很多遍了，就不停的可以讲，我有时候形容他们已经好像挖地三尺了，已经淘了很多遍了。就说现在这种捡漏的可能性还有没有？就是能碰到这种，能捡到这种好像比较大的一些，包括这个古画啦，或者说一些就是真正的一些就是大件的作品，还能碰到吗？你觉得？当然不是绝对了，就是。这个我希望这个藏友在收藏的时候尽量不要抱这种捡漏的心态，对，因为一旦有这种捡漏的心态，就很容易就上当受骗。那么许多骗局呢，就是以这个捡漏为诱饵，来这个引诱这个藏友上当。现在有些仿的已经很难，就是高仿的，他们说像齐白石和张大千的话，现在已经仿的非常的就是已经很高很高的这种仿。所以这种情况的确是一个给厂家带来很大的困惑，就是说你就您作为一个专家来讲，就是说你觉得他们应该除了心理上啊，不要抱着这种的捡漏啊，抱着这种贪心，另外从这个鉴定鉴识上来讲，你有什么好的建议，就是他们以免他们就是说在这样蒙受损失。那么我们之所以建立这个藏家这个我们的藏友把这个收藏的重点方向调整到这个明清跟民国的中小名家这一块，也是看到一个现实，就是许多大名家的作品呢，他们都是在市场上赝品非常多，
赝品的比率是非常高的，因此购买那些大名头这个画家的作品，那么上当啊，这个买到赝品的可能性也很大，啊，这是我们的啊一个总结出来的一个经验教训，啊。那么我们画廊的话是给藏友们一个建议，就是在这个购买书画之前的话，啊，尽量找这个有眼力的这个行家的进行鉴定，以免这个在购买这收藏品的时候，买画的时候呢，走眼。花了大价钱买到赝品，打了水漂。那么我们在画廊以前也来过一些客人，他们就是也是来，诉说自己这个花大价钱买到赝品这种不幸的遭遇，啊，有的是打工的，那么一年的话辛辛苦苦的话就剩不了，好不容易攒点钱，对，剩不了多少钱。结果的话，他们希望是能够捡漏啊，能够怎么样？结果到那些有些拍卖会上，大部分是赝品的拍卖会上。去花大价钱，这个成千上万的钱去买几张画，结果证明都是赝品。那么我们是建议这些藏友啊，你这个在参加拍卖会去拍某件东西的时候呢，尽量那个找这个有眼力的人呢帮助你们把关鉴定。那我们画廊的话也提供这个书画古董这方面的鉴定服务。我们画廊呢跟中国国内的是顶级的。书画古董的鉴定专家有合作关系，我们的话，可以让这些国内的顶尖的书画古董的鉴定专家帮助你们这个把关，希望你们呢，如果有什么需要的话，可以跟我们画廊联系，我们有提供这方面的服务的。对，刚才提到就是说这个，这个鉴定这方的确是有这么一个有很多的这个。混合问题，就是另外就是说您提到很多是从美国的一些小型拍卖行买的，那么这些拍卖行它本身对它的作品的这个赝品或者真伪，它也是不负担什么法律责任的嘛，就是这样，它也没有什么保真或者这一说嘛。据我所知，在美国的话，大概只有佳士得跟这个苏富比，好像有这个保真的这个条款，就是说，但是即使是佳士得。他说保真的话也是要有他们这个拍卖行认可的专家认为是赝品的情况下，他们才给你的退款，要不然的话他们也不退款。那至于其他一些中小型拍卖行根本就没有保真的义务，也没有，而且他们在拍卖的时候要求你签这个一个协议书，那就协议书上明确规定他们是不保真的，你拍到赝品是自己负责的。因此这就很大程度上是增加这个残留想要收藏这种风险，因此我是强烈建议藏友这个，在这个在参加拍卖会要拍某件东西之前，最好要请人呢把关一下，来看一看。那么我们在画廊是有提供这方面服务的。我知道，在从纽约到宾州到这个康州啊，甚至到 Massachusetts， 甚至到西部的洛杉矶，它这个一些。小型的画廊应该讲就是经常举行拍卖的，就是起码几百家上千家。那这些画廊当然它很多拍的也是西方的艺术品了，但同时偶尔也有一些中国的古玩呐、这个字画啦偶尔出现。那个时候我们经常看到我们同胞的身影在那上面出现，而且他们往往觉得这个东西好像很便宜，就是买来包那个捡漏的事情。但是呢，殊不知很多东西呢，就是说这个可能是从中国那边又倒回了这边来，又这样的话，结果他们以为捡到便宜货了。所以这个时候呢，刚才蓝总的建议是非常重要的，就是说你在上网也好，你在买这些东西之前，当你决定你对某件东西有兴趣，有这购买的意愿，还是要向大侦探画廊，像蓝总，像他们，还有他们跟中国非常顶级的合作专家给你长长眼看一看，这样呢可能能避免一些损失当然谈到这个方面呢，就是我们有很多故事这里面就非常多的在北美发生的很多这个华人收藏方面的故事就是非常多。像我就碰到，就是比方说我就是汪精卫的孙女她是从来，因为她完全是第几的，她根本就中文报纸从来不看的，所以你中文报纸里面登了很多什么征集的广告什么，她从来都不看。结果他的祖父呢，有一些这个书法，有一些这个书信的什么东西，他都不知道这些东西什么，他放在家里都不知道。结果我们提示他这样的话，
结果没想到他一下子就拿出了很多有价值的一些文献一些东西出来，所以这只是其中的一个例子啊，还有一些国民党的一些高官的后代在美国这边，可以肯定他们手上还是有一些东西，就是说这些人呢，就是说他们很多，尤其是第三代、第四代，他们完全是讲英文啊，在美国的机构任职，所以对于华人社区发生的这些所谓热啦这些东西，他们完全一概不知。所以我觉得这方面呢，可能是下一步您可以发掘的一个方向。为什么呢？因为他们可能，手里还真的有一些好东西，是这样的。对对对，谢谢杨总的建议。是，的确是这样。可不可以介绍一下，就是你下一步这个大震旦画廊，这个名称就非常好啊，大震旦就是给人一个很有气势的这么一个名称。就是说这个画廊成立以来，就是说，里面。举行过一些包括这个拍卖还有征集一些活动，而且呢虽然他们的时间短，但是因为本身蓝总作为创办人他是北大的，就是说自己在艺术上呢也是有非常长时间的这种训练啊和自己的这种素养，所以呢才成立这家画廊，就在华人社区呢现在口碑还是非常不错，而且大家都知道这家画廊大震旦画廊在北美这边，所以呢就是说我会给你介绍一下就下一步就是说您这个刚才提到这个业务的征集的重点这方面，就是说具体你有没有一些什么今年你有一些什么重要的活动，就是下一步。那么我们公司的话业务是三个方面，一个方面就是为北美的藏友，特别是纽约大纽约地区的藏友提供这个鉴定服务，那么前不久的话还有从这个维吉尼亚那边的藏友跑过来，那我这个还有我们跟这我们这画廊合作的国内专家提供为他们这收藏的产品的提供的鉴定服务，那么这是第一个方面。第二个方面的话，我们是也为这个北美特别是纽约地区的藏友的话艺术品的交易的提供一个平台，那么就是如果有藏友的话他手上有产品他愿意出售，经过鉴定是真品的话，我们就可以放在我们这画廊的寄售。那么如果纽约地区或者北美地区有藏友想购买一些书画或者古董的真品的话，我们这画廊的话也可以直接就出售卖给他们这是第二个方面，就是给这北美特别是纽约地区的书画古董方面的藏友提供一个交易的平台第三个方面的话，我们也是跟许多当代的画家艺术家这个合作，然后希望能代理他们这个画作艺术品之类的，那么目前的话已经有画家呢跟我们画廊联系就是他们如果有画家的话愿意出售他们这个作品，那么我们就大震旦画廊可以做他们的代理为他们代理他们的画作或者其他的艺术品直接这个出售他们的画作这样。也有跟他们做一些展览这方面有吗？目前的话我们主要现在是以销售目前正在联系，因为就是征集和销售目前正在联系，因为等到这我们能够有足够多的画家的时候，我们肯定要办这个展销会这样。对，而且这个大震旦画廊它不同于国内的一些拍卖行，就是它好像每年来一次来两次这样的话一波一波的来，它是在美国本土在这里注册的，由美国的华人主持专家主持，是常年的向我们北美的华人这个厂家征集他的作品。我觉得这个就是可以给你省很多很多的麻烦，就是说也可能是让你带来意外不到的一些惊喜，就是说往往你觉得就是刚才提到你忽略了你一些藏品，因为你以前也许你把你的这个眼光都盯在一些大家的身上就是说大名家的身上，往往你忽略了你身边的一些中小名家了，和你认为不重要的厂家，其实恰恰这个正是我们大震旦画廊蓝总这边目前的举营的方向，能给你带来一个新的一个增值的潜力这样的话。那蓝总就是说您个人我觉得非常有意思，就是说作为一个就像我们刚开始节目刚开始提到，就是说我们华人在这里从事其他行业很多，但是这个行业因为是非常难，就是它属于一个要非常专业的这样的话，那您本身作为在北大毕业以后在美国原来是这个在其他行业也是做得很成功，为什么你想到做这一行，就是说其实这个行业是很难进入的，就是你能够这是需要勇气的，就是说而且能够耐得住寂寞，要非常的这个多的人脉关系，
你是怎么考虑到下这种决心来投入这个行业的？这个 story 也是很有意思的，让我们分享。我原先的话在美国这边的话做的是金融这一块的，那就是做那种信贷分析的，投资分析的。那我们做现在转过来做画廊这一块，做书画艺术品领域这一块的话，我发现的话跟原先这种领域的还是有一定的关系的，因为书画收藏本身就是一种投资行为。对。因为因此在这个书画收藏领域，你买什么样的画，买什么样的艺术品，买什么样的古董，它以后能不能升值，升值的空间有多大，这本身就是一个投资分析，就需要一个投资分析的过程。对。那么另外一个话我觉得我们中国的文化这个博大精深历史悠久，那么我们中国文化在很大程度上在就体现在我们中国书画艺术上面。那么书画艺术，书画艺术品是中国历代皇室的收藏方向，收藏重点。因此我觉得在这个跟中国传统的书画艺术品接触的过程中，那么会不断的提升自己的个人的品格，熏陶自己的心灵。对，这也是我为什么会转到这个行业的一个重要原因。事实上就是艺术品投资是第三大投资板块，就是我们大家很熟悉的，就是当然第一是属于金融就是说这个股票是最大，第二就是房地产投资第三就是艺术品。而且艺术品呢，就是我们中国现在中国大陆艺术品的这个从交易的份额来讲，根据那个Art Price 这个它的统计呢，就是说已经名列全世界是第一位最高的一个份额的国家，就是艺术品。你包括西方很多大的银行像瑞士银行JP Morgan像这些银行都有艺术品的投资的一个组合。所以从这个角度讲，这个蓝总这样的转型其实是一种必然，就是其实是一种恰恰相反，你的专业能够发挥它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作用这样。讲到这里，我想呢，不久前报纸上也是一个故事，就是有一个人说，好像他在一个就是说这个跳蚤市场买了一个碗，一个宋代的一个碗，结果呢，在佳士得好像拍了是200多万美金的一种天价这样。就这种情形，其实大家觉得这个故事很兴奋。好像我们每个人都有可能碰到，因为我们也经常也去那些地方是，就是说，当然这也不能说是不可能了，就是这种机遇是有的，就是说，就是现在像大侦探画廊呢，就是除了这个书画，刚才讲了你们的举重方向明清书画、小名家这个之外，这个像这个瓷器包谷瓷这方面有没有涉及的？我大侦探画廊跟中国国内的许多这个顶级的书画古董专家这个合作，那这些专家的话都是中国国内许多这个大博物馆的专家，他们有着丰富的这个文物鉴定的经验，也有很深厚的学术素养。那么当然这其中肯定也包括瓷器的鉴定专家。那么我们大侦探画廊也提供除了书画之外的其他古董类别的鉴定服务，包括瓷器，包括高古瓷器。那么高古瓷器跟这个明清书画一样，目前在市场上还是没有被热炒这个冷门。对，恰恰是机遇。对，对，因为是冷门，所以就恰恰是机遇。那么至于以这个几块钱在地摊上这个买到一件真东西的，最后卖了几百万，这个是一个大一个传奇的故事，但确实也是一个真实发生的故事。那么这也是一个收藏领域之所以的能够吸引人的一个激动人心的一个热点之所在。那么我是倒是希望，如果藏有你手上有什么藏品觉得你它有可能是某一个珍品精品的话，你也可以把它们拿到大侦探画廊，我们可以帮你鉴定不管是瓷器还是玉器还是铜器青铜器这各种古董，我们都有提供的鉴定服务。我们是跟国内这个顶级的专家合作的很快在这3天到5天之内，在国内的顶级专家就会将他这个鉴定意见的送给我们，我们会转告给你。好的，那另外就是最近的每年呢，我们在纽约都知道，就是说也可以说是亚洲艺术的一个盛事，比如它有亚洲艺术周，还有纽约的索斯比和佳士得，它的这个专场拍卖是关于亚洲艺术这方面的。
根据今年您的观察，这个市场的整个行情啊，就是它的这个，您可不可以归纳一下它的风向啊，就是几大特点，比方说，佳士得今年拍的情况，还有索士比今年拍的情况，还有这个亚洲艺术周。亚洲艺术周我们知道，在 Fuller Building 在很多地方全部都是亚洲艺术品啊，就是很多。我们看了一些地方，像那个 JJ Lally 啊，很多那公司东西都是品级很高的，就是这样。就是根据您的观察，就是说，下一步的这个市场走向，就是说，哪些艺术品会成为一个，就是说，应该成为一个，就是说热点了，或者什么？您的观察，可以谈一谈。那么我们知道，在中国这个艺术品市场，在经过10年时间的蓬勃发展，不断这个往上走的趋势之后呢，过去这一两年之内呢，在有所回落，特别是这两年以前这个秋拍那么的时候，在调整这有的价格有所回落，对，那么这是市场一个很正常的行为，因为一旦这个它价格热过头了，到了一定程度了，那它必然会有所回落。那么广大的藏友，那么他现在也都在比较冷静的观察，那不管现在在苏富比、在佳士得的有很多这个中国的藏家当中去拍。去拍这个书画，还或者其他的古董艺术品。那么这些中国藏家现在的话，他们也是比较冷静的，对，那么不轻易出手，不像以前那样，就是很狂热的，就是一直往上飙，一直往上，非要把某件东西买下来不可的。那么这是市场一个正常的这行为，一个理性的，一个正常的这个行为啊，一个理性的这个反应。对，所以这个我觉得这个是很正常的，很健康的一个反应。但总体来讲，就是这种趋势啊，就是这种收藏热的趋势不会停息下来，因为经济的在随着经济的发展，就是说人就是不管是中国来的这边的藏家也好，还是美国北美本土藏家也好，艺术品越来越被大家认识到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投资渠道。因为有很多人就是说，可是很多年前买到的很便宜的，买的艺术品现在都翻了几百倍、几千倍，对，就比你炒股票啊，比什么都要增值。所以说呢，投资艺术品其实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选择。在这方面，我们的这个我们北美的华人非常的这个应该讲是很高兴，就是有这么一个画廊，专业的画廊在这个北美这边诞生了，就是说大智奈画廊，还有它的创办人蓝总。就是可以给大家提供一个非常好的贴心的服务。因为我们知道在北美呢，就是说虽然我刚才提到很多小型的画廊几百家，大部分都是美国的一些画廊，而且拍的90%以上都是欧美的一些艺术品呢，就是门类奇多，但是像这个大侦探这样的专业的画廊表示还是极少数的。所以呢，最后呢，我还想就是说请这个刚才蓝总也提到了，就是说这个把您的画廊的业务方向都介绍了，就是说你最后跟我们的观众就是就是有什么样的一个期待，就是观众讲什么。感谢杨总给我这个机会。那我们大侦探画廊呢，是希望通过我们这个画廊呢，给广大的北美的藏友，特别是纽约地区的藏友呢，建立一个平台。我们给这个大纽约地区，特别以及是广大北美地区的这个藏友，中国艺术品的藏友，提供一个鉴定的服务，也提供一个交易的平台，也提供一个展示中国艺术品的一个窗口。那么我希望这个北美藏友能够通过这个在鉴赏中国艺术品的过程中的，然后不断提高自己的眼力，提升自己的文化水平素质，那你们成为真正的这个藏家。你们公司大侦探画廊的联络方式，请跟我们非常清楚的跟我们观众讲一下，就是以方便他们跟你们联络。那么，大侦探画廊目前是位于纽约市的华拉盛，它是在纽约市华拉盛的最主要的这个街道，Main Street 远街上面，地址是36-3609远街。这个有一个免街大楼，我们的画廊是在这个大楼的第九层。那么我们画廊的联系电话是66-761-9035。66-761-9035。
6667619035，这是我们大侦探画廊的联络电话。我们欢迎北美还有包括中国，各国地世界各地的朋友，就是说通过因为现在纽约有这么一家专业的画廊，为我们大家提供这个这么好的服务，来跟我们蓝总联系，谢谢蓝总，谢谢接受我们的美国网络电视特约专访。